很大哈。对，那这样老规矩了，这个糖算个多少钱包给我喽1800。 1800这么贵，你还不如去抢哦。你别这么说，大概有多少斤？100多要多少斤大概的？ 800斤，就800来斤。那800来斤，你1800有点高嘞，少一点咯。少一点1600可以。1600啊？大概有100几，大概的。大概一共有100多斤。总共100多。哎，反正我们这么熟了，那1600就1600哦。啊，那我老规矩，我就给你包喽。好不好？可以。有甲鱼哦，这里面。甲鱼有时有，感觉不要5点到，5不到就是你个事。那到时候看看，如果能抓到的话，咱俩分了去，好吧？好的，这么说好了哈。好。兄弟们，水终于给它放干了哈，1600块钱，看看这里面究竟有多少鱼。你绝对别坑了，小宝哥，这里面你看水都不带动的。那鱼